Hello，大家好，我是一只毛豆侠。OK，再补一点粉，因为我觉得我每次擦完了这个唇膏，我都会觉得我的嘴巴周边都变成了黄色。Oh my god，是不是应该打遮瑕呀？但我的遮瑕颜色都很深，因为我的遮瑕只用来遮黑眼圈。OK，要说到豆沙色啦，其实我还蛮喜欢这种温柔的豆沙色啊。说到豆沙色，我一定要推荐几个色号，那就是这两支，真的是豆沙色当中的战斗机。然后这个也很漂亮，这个也是露华浓的。然后这个也是露华浓的，哇，全是露华浓。然后还有一支美宝莲的这个雾也是豆沙色的，哎呦，我的天，也是豆沙色当中比较漂亮的。其他都不能算是豆沙色。其实这两个也是豆沙色，就是我刚才试的那个米拉尼和还有这个露华浓的640号，但我不是很喜欢这个颜色，所以我一会儿再试给你们看。我先试这1、2、3、4、5支。那么露华浓的600号，哇，这个真的是我的心头爱！我买了之后，我最满意的这一系列的颜色当中，除了刚才我说的那个620号，就是这个600号。当然，我还很喜欢另一款，一会儿我会说。这个豆沙粉600号，是一个非常温柔、非常日常的豆沙粉。很漂亮，嘣嘣，上在嘴巴上也很漂亮。而且这个系列都会有一种淡淡的，不对，淡淡的，有人说它的味道很冲，但我不觉得很冲，就是还是那种豆沙和奶油的水果糖的那种味道。这个颜色真的非常适合早春和晚秋，冬天的时候应该也蛮适合的吧。但是因为它是一种很温柔的这种豆沙粉，我觉得如果上班的话或者上学都可以擦，真的非常推荐600号哦哦。然后如果你喜欢青春活力一点，就去620号。露华浓的这个系列真的非常赞。然后另一个豆沙色就是我的另一款挚爱，就是这个露华浓的唇膏笔225号，这个已经被很多人推荐，然后真的非常好看，直接试在这里。它比这个颜色要深一个阶段，然后这个颜色很适合冬天，我觉得。我先把之前的卸掉。我的天呐，我的嘴巴。然后也很显色，也还蛮滋润的吧。225，它有一种薄荷的味道，是一种很舒服的味道。但是，露华浓的所有唇膏，它的持妆力都不叫所有，除了这一款 Color Stay 以外，它的持妆力都会很强。大概3、4个小时之后，中央都会开始有点拔干，然后你需要如果你吃了饭的话，它也会完全就掉了，就是你需要去稍微卸一下，然后再重新补一下。它刚上嘴的那种感觉是非常滋润的，但是真的就是过了3个小时以后就开始有点干的那种现象。我现在的补救办法就是要么涂润唇膏，要么就是把它卸掉，然后补一点点润唇膏，然后再擦它，然后就可以保持大概就中午补一次，一天就可以没有什么问题。喝水的话是会沾杯的，但是沾杯的情况不是说会掉光的那种，就只是沾在上面。等一下你看，就是它还会在，但是手上也会有。这是豆沙里面的战斗机，非常漂亮的豆沙色。然后还有一款战斗机就是黑管的225，很多人很喜欢这个225。它是一点带橘色的豆沙色，而不是粉色系的。我刚才说橘色的时候应该先说它的 ，sorry 啊，不管了，反正大家就看一下吧。嘴巴呀，嘴巴。涂的到处都是，我真的不会化妆。在手上试色给大家。是一个发橘一点的这种豆沙色，很漂亮。然后很多博主都在涂，都很多我的很多同学都让我给他带这个颜色回去，真的挺漂亮的。225黑管，这个在超市打完折只要3刀，太便宜了，所以我没忍住买了很多这款。它的原价是5刀，我是原价入了大概3、4根，然后很不幸的是我帮同学带的时候也是原价，然后我昨天又去超市买东西的时候发现它降价了，然后打完折只要3刀，所以我又入了2支。美宝莲的555号这款吧，我真的买了特别多我不喜欢的颜色，我不知道我为什么会一点功课都不做就跑去超市买唇膏去了。我的手背上好像已经没啥地方，是在这边了。
这个豆沙粉其实还是蛮好看的一个豆沙粉。这个是我买的那一批里面我唯一一个看得过去的。它是哑光的这种质感，感觉还是挺好的。然后有味道，不是好闻的味道，说不上来，一种什么味道呢？一种化学香料的味道。但好在啊不，没有什么好在，它就是不好闻，而且还挺持久的。它唯一的优点就是便宜，这个在超市定价是5.5刀。我是不是都没有说刚才的价钱？哎，算了，反正都是10刀以内的这种口红，基本上都徘徊在5刀到7、8刀之间吧。我已经卸不干净了，我的嘴巴好疼啊 ！Oh my god！ 这个时候就看出来这些显色不显色、遮盖度、覆盖度怎么样了。豆沙色555号，或者你可以说它是裸色，反正还是比较日常的一个颜色，也会显得秋冬用的话会显得气色比较好的一款颜色，我还是比较喜欢的，只是比较而已。跟露华浓的那2款比起来，它输在了味道上面，其他的话差不多。然后我们来说一说，桃红色吧。桃红色我手上一共，或者说叫玫粉色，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形容这些，就是带点那种粉紫的那种气息的颜色。我之前是很不喜欢这种颜色的，尤其是像这个颜色。但是我买了一罐那个 Armani 的500号，是500还是500啊？应该是500，就是那个是这种颜色的。我当时试在嘴上，我的天呐，就是特别显白，然后特别气色好，然后我就鬼使神差的就买了一系列这种颜色来试。然后试完了之后发现确实有些涂上就是那种桃红和玫瑰玫紫色之间的那种颜色，涂在我这种比较发黄的皮肤上还是比较好，还是很显白、很提气色的一种颜色。我要干嘛？完了，我失忆了，我要干嘛？哦，我要卸掉上一个 ，sorry。年纪大了，记不住事儿了，只有7秒的记忆。我的天哪！哦，那个。我的唇色真的很深，而且尤其是用了那个 Armani 的，我为什么要买这么多乱七八糟的桃红色来代替 Armani？虽然我已经有那么美丽的桃红色，主要是因为那个桃红色真的是卸不掉，它是软唇液，实在是太难卸了。如果有机会，我会再给大家试专柜品牌这个叫什么口红的时候，我再试给大家看，真的是太难卸了。OK， 那我们接下来要试的这几个颜色都是比较偏那种桃红色的颜色，非常好看。首先是我非常喜欢的露华浓的440号。哇，这个颜色太好看了！你看，嘣嘣，非常显色，然后也很显白。像这种比较深的颜色非常适合涂咬唇妆，但我现在不想试给你们看了，因为我已经录了好久这个视频还没有录完。薄涂和厚涂都会很漂亮的一款，我也不知道它叫什么，桃红玫紫，漂亮。这个是440号，然后这支423号是一个比较偏粉的这种粉紫的一个颜色。这支是去年我师姐回国的时候带给我的，然后我就一直把它带在身上，经常用。它是这样一个颜色，粉的橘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把它放在了这里，我记错了它的颜色，sorry。完了，卸不掉了。我发现这个所有唇膏的这种桃红或者说是玫紫色的这种颜色都很难卸掉，都会非常的难卸。我已经买了好几个品牌的这个颜色都不好卸，下次我再有试色活动最后再试这个颜色。是不是它有什么成分容易沾染在人的嘴巴上？我勒个去！我觉得我应该擦点 BB 霜之类的，可是我找不到我的 BB 霜，就用粉来代替吧。423号，怎么说呢？中规中矩，不难看也不好看。我对它的印象一直都是这样的，就是我觉得，
不就是平时可以擦，然后心情不好的时候就不能改善你的心情的一款唇膏。然后接下来是这个颜色，露华浓的液体唇釉，615号。继续试在这里。这个颜色我还是很喜欢的，水果糖或者豆沙的味道。哦，我还要把它试啊！我不想试这个颜色，因为我不是很喜欢这个颜色。我以为会上去跟那个刚才那个440很像，但是它并不是很像，所以这个是我买的我不太满意的一支。哎，不管了，还是要试一下。它很显色，覆盖度很好，然后是哑光的这种质地，我很喜欢。我真的不太会涂，你们就看颜色就好了，不要管我涂的好不好，好吗？过。然后接下来说一说橘色吧，不是橘色，橘色后接下来说这个，说哪个来？说红色。红色，我有这么多红色，我都很喜欢，有深深浅浅的红，然后有2支露华浓，2支美宝莲和1支 NYX。好，一一来试给大家。首先卸掉。我为什么要补粉？因为这里就显得整个脸颜色不对，所以要补一下。虽然补粉没什么作用。先来说我的挚爱，露华浓的625号，露华浓的液体唇釉625号，超级好看的一个红色。你们看，我试给你们看，它怎么可以这么红呢？然后它很适合涂咬唇妆，你这样把它晕开，非常漂亮。我勒个去！我觉得所有的大红色，就这种很正的红色，都非常适合涂咬唇妆。但我现在这个嘴巴的状态是没有办法涂咬唇妆给大家看的，而且我手残，我真的涂不好。邦邦，是不是很显白？625，很漂亮的红色。接下来的这些红吧，这个红我很喜欢。先说这个我喜欢的。这支是 NYX 的 Soft Matte Lip Cream 01号，它是那种哑光质地的。我当时买了，我买了2支 NYX， 真的那支我就是抱着必死的决心去试了一下，然后这支我知道它一定出来的效果非常好看，因为哑光的这种红色口红，只要你涂上，一般来说就走不了样。然后这个颜色真的也没有让我失望，非常的漂亮。非常显色，就是你哇，这种也比较适合涂。我觉得只要是这种非常正的红色，都很适合涂咬唇妆，但是需要你的唇色比较浅的状态的时候会涂比较好看。真的很漂亮 ，NYX 01号，这叫什么 ？Soft Matte Lip Cream。OK， 接下来是这支露华浓的745，我不知道它是不是限量款，它的中间是这种红色的，跟其他的那个都不一样，其他都是这种金黄色的。然后我挺喜欢露华浓的这个设计的，黑色的管子，然后中间有一道这种金属质感的条状，然后这边是一个透明的盖儿，你可以看到里面的膏体，你可以清楚的知道它到底是什么颜色，不像很多口红，你去看它底部的这个颜色根本对不上，你不知道它到底长什么样子。我把它卸掉。这个红真的是，我勒个去！我买回来的时候就感叹了一下，我终于知道它为什么要把它做成这么特别的包装，它真的很漂亮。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膏体。我不知道这种红是不是叫姨妈？哎呦我的天呐，我的脸！哎呦我勒个去，这什么情况？我需要卸妆，我的卸妆。什么情况？什么情况 ？OK， 我补眼粉了。OK，
红色。哎，涂出来了，手残啊，手残。啊，谁能教教我到底怎么才能不手残？总之，这个颜色真的非常怎么说？非常显老，但是真的很有气场的一支红。如果我要想是跟谁吵架，我一定会涂它的。漂亮的红，745啊，它有味道，它跟别的黑管不一样，它有强烈的甜的味道，也有一点奶油的那种味道，但是不是特别好闻，也不难闻，无感，无所谓。接下来是美宝莲的635号，635，它长这个样子，它的壳子。我很喜欢这一，我当时我想起来为什么我会买这么多，我并不是很喜欢美宝莲的颜色，因为当时我看到它的包装，这种方方正正的盒子，然后而且每一只都是这样，然后颜色有些是这种还蛮好看的，然后有些是这种灰灰的，然后非常整齐摆在一起，满足了我一个强迫症患者的所有需求，所以我买了很多。哎呀，我勒个去！但是它的颜色其实我并不是特别喜欢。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哎，我刚才那个 NYX 是不是没有在胳膊上试色？还有刚才说的，sorry，我补一下在胳膊上的试色。NYX 的01号，我们来看一下，哇，好漂亮的红！我试一下把它晕开，它是可以晕开的。好，但是如果想做比较纯妆晕开的话，可以少涂一点，它实在太显色了。然后是刚才这支745在胳膊上的试色，真漂亮，太惊艳了。我试试把它涂开，不太好晕染，但也还行，还是很漂亮的一个红。哎，这个涂角唇妆应该也蛮漂亮的，哇，我喜欢。哎，露华浓真的是战斗机啊，太强了！它怎么能出这么多这么漂亮、这么质地也很舒服的口红，还这么便宜？我的嘴巴今天受难了。OK， 我刚才试了什么？我说要试什么？635是吗？对，635。我先把它试在胳膊上。这个红吧，说不上来，我就觉得它是一种很便宜的红。就是这样一个颜色，也还蛮有气场。我也说不上来，反正就这样吧。喜欢的可以自行选购。然后691，胳膊试色，我觉得这两个颜色，就是没有让我那种特别惊艳的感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其实它涂出来还是挺好看的，在胳膊上，但是可能就是上我的脸之后，我会觉得很显老，所以我不是特别喜欢它。那同样显老，为什么我就喜欢那个露华浓的745呢？不知道。哎呦，我的脸上怎么那么多 ？OK， 手残。我不会涂口红，还要出口红试色，真是作死。691号。我去，别蹭你衣服上。好，还有2支豆沙色，我刚才没有说的，然后剩下的都是我不喜欢的颜色了。首先来说这两支豆沙色都是我喜欢的，所以我要先介绍它们。为什么留到这么靠后才介绍它们呢？首先这支Milani，我们可以看到刚才我试的这个，我一开始试的这个颜色，它已经干透了，特别干，就是干到像泥巴一样。但是它的颜色真的蛮好看的，所以我来试一下。但是它颜色太深了，所以哎我勒个去，我知道为什么我刚才擦的满脸都是。就是米拉尼的这款吧，它颜色太深了，我怕我一开始上了它，后面不好卸。
所以我把它留到了后面讲。哇，感觉完全卸不干净。今天费了好多化妆棉，这个化妆棉一直掉毛，虽然它很柔软，但是掉毛真的是它的硬伤。哦，好，就这样吧。OK， 它是一种非常水的。刚上的时候是一种非常水的状态，但它迅速就会干掉，然后是一个很沉稳的豆沙色。看得见吗？哎呦我的天哪，这个手残党啊！口红都涂不好，我还能化什么妆？但我眉毛画的还不错，对吧？我的天哪！总之是一个很沉稳的豆沙颜色，然后颜色真的非常漂亮。12号 Milani 的Loved Aimed。我也不知道是什么鬼。莫拉尼，大家可以看一下，看得清吗 ？OK。然后现在它已经干透了，然后完全的不会掉。你可以看手上基本上没有什么颜色，不会掉，然后干在嘴巴上，然后是这种哑光质地，我很喜欢，特别适合冬天啊。可惜冬天已经过去了，但就是所有这种持久的颜色都不好卸，特别不好卸。我的天哪！OK。哦，我的天哪，我的嘴巴已经变成这个色儿的了。我决定一会儿去吃个冰激凌，来补偿一下我今天受罪的嘴。我要干嘛？我要干嘛？哦，我要补个粉。然后最后一支我很喜欢的这个豆沙粉色是这个Revlon 的 Color Stay。就是24小时不脱妆还是16小时不脱妆，总之它是真的不太好卸，所以我才把它留到现在才说。我来现在手上试色给大家，很漂亮的豆沙粉。怎么这么浅呀？然后把它上在嘴上。然后它是这种设计，就是这边是唇釉，然后这边有一个唇油，就是等这个干了之后再把唇油敷上去，然后基本上它真的是可以保持16小时不脱妆的这么一种状态，然后非常难卸，所以我把它留到现在才讲。一会儿我去卸手上的妆的时候，大家就能看到它真的非常非常难卸，但是刚涂上来的时候它还是会有这种还行，就可以看一下，它并没有粘，就它很快就会干掉，然后就不会沾杯。然后如果你再封上这个唇油，就真的非常非常难卸。我要趁它干掉之前赶紧把它卸掉，否则我就没有办法试剩下的几支我不喜欢的唇彩给你们看了。它已经卸不了了，我天！卸不掉。好吧，这个真的卸不掉。虽然它的颜色很漂亮，但是如果你可以看到，它现在这个已经干了。摸摸，哎，我这个手上都是其他的颜色，我拿这里试一下。哎，还没有干掉，好吧，就先这样吧。我再补一点，一会儿卸妆的时候才能看出来。卸不掉，不管了，就这样吧。然后接下来这4支是我买错了的，哎呀，我的天呐，真的是丑到爆了！就裸色真的非常不好驾驭。然后分别是露华浓的640，这个液体唇釉的640，还有这个唇膏笔的255，还有美宝莲的
945和540，我都不知道为什么我脑子哪根筋搭错了，我会买这种颜色出来。真的，我现在手上试给你们看，简直丑爆了。一个一个来，雷宝莲540号，没地儿了。呀，我的妈呀，是在这边吗？就是我买的时候，我以为我能驾驭这个裸色的这种豆沙粉，但是它上在嘴上真的特别显得没气色。啊，上给你们看啊。就是一种病态。哦，我的天呐，我怎么成了这个样子？就是我生了800年的病的那种感觉，嘴巴上一点血色都没有。虽然它涂在胳膊上明明是一个很漂亮的颜色，但是上到我的嘴巴上就成了这种颜色啊！所以如果你的肤色跟我差不多色的话，千万不要买这个颜色，太可怕了。除非你想装病，540号。然后剩下的这几个颜色都是跟它类似的，包括255，你可以看到它的颜色。也是一个很漂亮的粉色，涂在胳膊上的时候，但涂在嘴巴上，就是没气色。哎呀，不管了，就这样吧。它因为覆盖度很强，我直接涂了。就是也是一个显得很病态的颜色，不好看。然后现在，不过它这个笔吧，我现在拿它用来当腮红，它上在脸上的是这种色儿。就是有点发橘的粉，然后你把它拍开，然后是一个还可以，就是再盖上一层粉之后，就会显得还气色挺好的。所以，总之这支还算有一个用途，但是刚才那支就是擦在脸上也不是很好看的那种气色，所以真的是没办法。然后接下来是露华浓的945，这个颜色我简直了，我无力吐槽它了，我怎么会买这样的颜色？我脑子里进水了，一定是这样一个颜色。我不卸了，我直接涂了。哎，算了，还是卸一下吧。不能换手。又是一个很病态的颜色。唉，我不太理解为什么这个裸色会很流行，这样好看吗？这样真的显得很没气色呀。如果冒犯到很多人的话，抱歉了。反正945裸色系 hold 不住，放弃。然后是这个液体唇膏的640号。唉，这4个颜色真的是我的败笔。我这么多漂亮的口红，这个颜色吧，你看明显会比其他几个要稍微好一点。它就是跟这个色一模一样，有点。这两个颜色非常像，然后我就觉得我买了个鸡肋的颜色，因为它们基本上一样。不过好在它比较好卸，然后我先试给大家看一眼。就是会显得气色不好的这样一个豆沙粉，但比刚才那3支稍微强点。好，这就是我今天所有的口红。我还有2支欧莱雅的唇釉在路上，我之后会把它补上来的。感谢大家的收看，今天的美国平价口红试色就到这里啦，再见！我是一只帽兜侠。好吧，我是一只帽兜侠。